为了你，我把心掏出来都行。可我也知道，我就是把心掏出来，你心里也觉得委屈。二串终于想通了，决定放阿霞离开。天一亮，阿霞就去镇上给二串买了一件衬衫，还给婆婆买了一枚金戒指。看到戒指，二串妈突然愣了一下，接着便反应过来，知道戒指意味着什么。二串妈说啥也不肯收，最后实在拗不过阿霞，才强颜欢笑的收下。阿霞又来到村长家，告诉村长她想回家，接着便向村长要当初住院时村民捐钱的账本。她知道这是大家对她的恩情，不管我在不在王家洼，我都要一分不少的还，把一分当十分的还，这辈子还不完，我就下辈子。阿霞有情有义，村长便把账本给了阿霞。回到家，阿霞又来到婆婆房间，这段日子以来，婆婆对她一直如同亲闺女般，如今要走了，实在不知该如何跟婆婆开口。婆婆看出阿霞的心思，不愿阿霞为难，主动打开话题，当初阿霞被表哥骗到这里，自己也搭上了半辈子积蓄，无奈之下才强行留下阿霞给二串当媳妇儿，让阿霞受了不少委屈，现在是该给她自由了。你给娘买那戒指啊，娘知道你的心思，你是觉着你和娘啊相处这么长时间过意不去，给娘呢留个念想。说完，婆婆又掏出戒指递给阿霞。当初阿霞结婚，自己其实也准备了一枚戒指想送给阿霞的，但被表哥骗走了，如今只能把这枚戒指留给阿霞，也算全了这段缘分。阿霞当然不肯收，相处这么久，虽然没做成婆媳，但两人之间早已建立起深厚的感情，婆婆也很舍不得阿霞。不管你是不是二串的媳妇儿，你都是娘的亲闺女，不知道你认不认我这个穷娘。听了婆婆的话，阿霞心里有些难受，一个人来到屋外，默默地望着家乡的方向，不知在想些什么。二串拿了衣服给阿霞披上，靠在二串怀里，两人相顾无言。婆婆站在门口看着两人的背影，眼里蓄满了泪水。第二天一大早，阿霞便坐上了回家的火车，然而她还不知道自己回来的终究晚了一步。你哭啥子吗？说话呀，妈呢？妈等不到你，你先走了。阿霞怀着激动的心终于回家了，然而一进门却见父亲正愁眉苦脸。爸，妈呢？父亲突然低下头一言不发，阿霞又看向妹妹，妹妹竟然哭了。爹，妈等不到你，你先走了。阿霞顿感大脑一片空白，眼泪忍不住掉了下来。原来母亲本就病重，上次自己又为了二串不肯回来，母亲急火攻心，便一命呜呼了。看着墙上的全家福，阿霞心里悔恨万分，眼泪跟不要钱的自来水一样哗哗流个不停。看到这里，虽然很同情阿霞，但想到她的所作所为，却还是把天灵盖差点气成翻盖的。报恩的方式有很多种，阿霞却选择了最愚蠢的一种，结果导致母亲临死前也没能见到女儿最后一面。来到母亲坟前，阿霞缓缓地磕了三个响头，接着又拿出给母亲买的新鞋轻轻放在坟前，可是母亲却再也无福穿上。渐渐地，阿霞从母亲去世的悲痛中走了出来，却突然发现再也回不到原来的生活。邻居们开始议论纷纷，流言蜚语像一把把刀子扎得阿霞坐立难安。前男友也找到了自己的幸福，马上要订婚了。阿霞知道自己上次拒绝回来伤透了男友的心，因此也不怪他，只能苦笑着送上祝福。再看看王家洼这边，自从阿霞走后，婆婆干起活来总是心不在焉，二串也不再下地，整天无精打采地站在院子里。三小放羊时时常看着远方，唱着那首不知道唱了多少遍的山歌，眼里充满了思念。晚上看着空荡荡的房间，二串烦躁地睡不着觉，起身来到屋外，三小也没睡，兄弟俩尬聊几句便无话可说了。没了阿霞的家仿佛成了一具行尸走肉，再也没有一丝生机，内心的苦闷无处发泄，兄弟俩只能干点体力活让自己累一点，仿佛只有这样才能压下心中的思念。这一天，阿霞收到一封来自山西的信，打开一看，上面只有王二串三个字，也许这就是此处无言胜有声。阿霞立刻读懂了二串的意思。晚上，阿霞找到父亲，还没开口，父亲已经知道女儿是想回山西了。这段时间，阿霞想了很多王家洼的人对自己有救命之恩，二串和婆婆更是对自己掏心掏肺的好，这份恩情他实在放不下。知道女儿去意已决，父亲抹了把眼泪，没有挽留。就这样，阿霞带着对家人的愧疚与不舍，踏上了返回山西的列车。女孩为了报答乡亲们的救命之恩，再次回到了那个贫穷的小山村。女人们见到阿霞，纷纷放下手里的活计围了上来，一群人簇拥着阿霞来到院子，二串直接愣了。娘，娘，阿霞。看到阿霞，婆婆紧紧捂住嘴巴，激动之情溢于言表。
听着阿霞一声声叫着娘，二川把眼泪忍不住掉落下来。隔天阿霞就和二川来到了民政局，由于阿霞情况特殊，因此工作人员反复确认，问阿霞是否自愿。阿霞肯定的点点头，工作人员又走过场问了一下二川，其实根本不用问，看二串嘴巴都快咧到后脑勺了，肯定是自愿的，不能再自愿了。工作人员这才在结婚证上盖上了大红章，临走时还不忘叮嘱二串，好好带人家啊，多好的姑娘。哎，终于可以持证上岗，二串满心欢喜，非要给阿霞买身新衣裳。阿霞试了一件，感觉挺满意，可一听价格立刻脱下来还给营业员。两人继续逛街，路过一家书店，阿霞走进去买了几本科普读物。原来有个想法已在阿霞心里酝酿。晚上阿霞和婆婆坐在炕上，娘，我想跟您合计个事儿，咱村这么多娃，一个学校都没有，我想教咱村的娃念书。阿霞的想法得到了婆婆的支持，为了让阿霞能够专心做事，婆婆还包揽下所有家务。阿霞是个行动派，征得村长同意后便着手收拾校舍，这可把孩子们乐坏了，村民也纷纷帮忙，王家洼小学很快被收拾得有模有样。阿霞还让人找来一根长杆，挂上了崭新的五星红旗，王家洼有了自己的小学，阿霞也成了村里的名人。媳妇儿这么能干，二串引以为荣，竟然也跟着阿霞学起了拼音，一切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。这天阿霞早起，突然感到胃里一阵恶心，立刻捂着嘴巴冲进厕所。二串还傻乎乎担心阿霞是不是生病了，婆婆却笑得嘴巴都合不拢，她是得喜病了，娘要抱大孙子了。娘，娘，你是说阿霞有喜了？嗯。二串终于开窍了，高兴地跑进屋里，拿起一个布袋子就要上山给阿霞采野果吃。看那跑步的姿势，还以为是中了500万。然而中国有句话叫做乐极生悲，就在这个家庭沉浸在幸福中时，一场厄运正在悄悄靠近。这个我们下集再讲。想要看好剧，记得点赞收藏，大猪蹄子感谢您关注。